有咳嗽咳嗽上额头上，在空中接近地球空中的时候那个是温度比较低的地方那个温度是比较低的地方再加上飞的速度不算太快，所以呢，相当于喉咙里灌到的都是冷空气冷空气要持续一段时间也就这个时候我在宣传，另外一方面让人们在思考，然后就吵起来，这个时候人家要呼吁要解决这个问题的时候，人家就停了，逐渐就聚焦到我这里来了然后外星人需要我筹办的那些事情呢，一点点把它敲定这个有点像别人我们要求在地球上干什么事情似的所以后面要摆脱那种局面至少我们能够做个示范单位出来然后让人家就学到点不然的话就全部毁灭掉了好，好，再见，再见。